好，不过同样是学校，处境上面有点不太一样了。嘉义县道彰科技暨管理学院在五月的时候就宣布八月停办，引发部分学生不满，组成自救会抗争，说要求原校毕业。教育部的决定是说，道彰停招不停办，要维护学生受教的权益。不过十四号就要开学了，目前学生注册人数还是不满百人，担心根本开不成班，要正常办学恐怕是有困难。这是几个月前道彰管理学院无预警宣布停办，学生组成自救会抗议。七月教育部宣布道彰先停招后停办，必须继续正常办学，维护学生受教权。不过十四号就要开学，目前学生注册人数不到百人，大多数的系剩个位数学生，硬要开班会入不敷出，校方忧心开不成班。针对目前状况，学校低调不愿受访，不过家长会担心学生的权益。你好，都要收起来啊！啊，我老想要偷，嘛无要读啊。现因少子化趋势，学生数减少，一竹乡一竹国小投竹分校目前只有13名学生，教育处启动停办评估。我们一竹国小投竹分校将在明年度停办。经过跟乡亲以及家长的沟通，同意给予一年缓冲时间，确定投竹分校明年停办，现有学生安置回本校就读。华视陈建邦嘉义报道。